有一个曲池穴，大肠的排毒穴，常常这样拍，你的一些体内的毒素会排出来。全身最重要的排毒穴，它能够降血压，血压会高的人这边拍也可以有效哦。从这边这样去拍。第二个有一个叫齿泽，肺经的齿泽，它是帮助你的这个肺的气啊，常常会喘，常常会咳嗽，这个是能够帮助它气会比较通。这个手镯这个地方啊，对我们的身体啊，对心脏血管对各方面都有帮助，尤其是对心情压力紧张，它也会消除紧张。